各位朋友网友们好，欢迎来到看世界频道。今天是美国时间4月14号周四，俄乌战争已经进入第50天，俄罗斯镇国神器最后红色堡垒黑海舰队旗舰莫斯科娃号导弹巡洋舰在被拖回港口修理途中沉没，这艘军舰因舰上弹药爆炸而严重受损，舰上大约500名水兵已经撤离。莫斯科娃号导弹巡洋舰出事的原因，俄、乌、美三方给出不同的解释。俄罗斯国防部说，军舰因为失火而引爆舰上弹药，但是乌克兰说，乌军发动了一次导弹攻击，击中该舰。美国五角大楼新闻秘书约翰·科比说，我无法证实乌克兰方面说的他被一枚导弹击中的报道，但是我们对可能是乌克兰导弹击中该舰的说法也无法反驳。在究竟发生了什么问题上，我们没有完好的可见度。拜登的国家安全顾问杰克·沙利文说，这艘军舰周三严重受损，原因或者是俄军无能，或者是乌军成功进行了一次攻击。莫斯科娃号也称为光荣级导弹巡洋舰，1983年开始服役，曾在1990年退役后，在2000年复出。莫斯科娃号排水量12490吨，长186.4米，宽20.8米，续航里程10000海里。莫斯科娃号在俄乌战争第一天，也就是2022年2月24号，向乌克兰岛屿开火，并向岛上的乌克兰士兵喊话，要求他们投降。但乌克兰士兵罗曼·格里伯夫回应说，俄罗斯军舰去你妈的。